着我国经济的发展，有一部分人就先富起来了，而一些人兜里只是有了几个钱，就感觉自己快要上天了，每天趾高气扬的，感觉自己是老大似的。这些人开着奔驰宝马，就以为可以为所欲为，想怎么停车就怎么停车，就算别你的车也不需要理由。下面我们就通过一个例子来说一下吧。就在前不久，网上火了一个视频，一个一夜暴富的人不按照规章制度停放车辆，被交警发现还不知悔改，反而下车了，交警给揍了一顿。虽然现在的汽车保有量越来越高，马路上每天都是川流不息的，在外面的车位也真的是一位难求，但是这样还随意停车，这样本来好好的一条路就因为你一个人一辆车就封死了，本来短短的路程因为你一辆车耗了几十分钟都不止。视频中我们可以明显看到一辆凯迪拉克按规定合法停车，还想用纸巾把车牌号给挡住，被交警看到了，上去检查，要求其车主拿出驾驶证来检查一下。可是令人气愤的是，这个车主并不买交警的账，并对交警拳脚相向，还一边打一边说，老子有钱，你能拿我怎么办。一天宽敞的大道硬生生的被这个车主挤成了单行车道，当然交警也不是吃素的，马上呼叫同事，几人合力把这个野蛮的司机抓了起来。在这我们都不禁发出感叹，有钱也不是万能的，有钱还不是一样被交警连人带车给抓走了，这真是令人哭笑不得。也有不少网友表示，这折射出当下很多司机的素质并不过关，路本来就很窄，还随意停车，只顾及自己的利益，给身边很多人都造成了不必要的麻烦，这样的人就活该被抓，吊销他的驾照也不为过。好了，今天就说到这里，你们对这件事有什么看法呢？